窒息。这些男星的眼神让人瞬间沦陷。娱乐圈的更新换代真是飞快，帅哥们一批接着一批的涌现。但要说到那些天生自带深情感，哪怕看狗都像在含情脉脉的男明星，那就不得不提以下这4位了。他们的眼神仿佛自带滤镜，让人瞬间沉溺，一秒沦陷。徐凯，温柔霸总眼，深情一眼万年。徐凯的魅力不仅仅来自于他的帅气外表，而是他那双仿佛会说话的眼睛。很多观众在看他的剧时，都会不自觉地沉浸在他的眼神之中，仿佛每一个眼神都在讲述一段独特的故事。他的桃花眼自带温柔滤镜，让人不由自主地相信，如果现实生活中真有那种一眼定情的浪漫桥段，那一定会发生在徐凯身上。他的眼神究竟有什么魔力？首先，徐凯的眼神有一种克制的深情。当他演绎深情角色时，他的眼神往往不会直白地表现出炽热的爱意，而是藏着一种隐忍和克制，让人更加心动。比如在某些场景中，他明明深爱着女主，却不得不隐藏自己的感情，只能透过眼神表达复杂的情绪。那种想靠近又不得不退后的纠结，往往能击中观众的心。观众看到这样的眼神，会不自觉的共鸣，仿佛自己也经历过类似的情感波动。其次，他的眼神极具层次感，可以在深情、霸气和宠溺之间无缝切换。这一点在他出演霸总角色时尤为明显。许多男演员在演霸总时，眼神往往过于凌厉，容易让人感到压迫。但徐凯的霸总眼神却有一种难得的温柔，他可以在霸道之余流露出细腻的宠溺感，让人感受到角色并不是冷漠无情的纸片人，而是一个有血有肉、懂得爱的男人。比如在某部剧中，他的角色对女主角说出一番霸总式台词时，眼神却带着明显的心疼和纵容。这种反差感让观众心动不已，也让角色更加生动立体。而当他低头凝视女主时，眼神中的柔情仿佛要溢出来，像是只愿为她展现的温暖世界。除此之外，徐凯的眼神还能精准地传达角色的成长。在一部剧中，角色的心境往往会随着剧情发展而改变，而徐凯能够通过眼神将这种变化演绎得丝丝入扣。比如从最初的戒备到逐渐接受，再到深陷其中，每个阶段的情感都在他的眼神中有所体现。这种细腻的演绎让许多观众都表示，徐凯的眼神戏真的太绝了，哪怕是静态截图都能感受到角色的心情。或许这就是徐凯最吸引人的地方，他的眼神不仅深情，还富有层次，每一次凝视都像是在诉说一段动人的爱情故事。这种既强势又温柔的魅力让人欲罢不能，难怪会成为无数人心目中的理想男主。魏哲鸣，温润如玉，眼神里都是故事。魏哲鸣的魅力不仅仅停留在他的外形上，更深植于他的眼神之中。很多演员在演感情戏时，往往会依赖台词或夸张的表情，但魏哲鸣的演技却有一种润物细无声的温柔。他的眼神就像一首诗，低调却深刻，缓缓流淌进观众的心里。魏哲鸣的眼神戏最打动人的地方在于含蓄而克制的表达。许多观众都发现，他的角色往往不会直接表达爱意，而是通过眼神传达那些难以言说的情绪。这种克制感反而让情感更加真实，因为现实中的爱情往往不是那么直白的。有些爱是沉默的守护，是眼神里的千言万语。比如在某部剧中，他饰演的角色深爱女主，却因为种种原因无法表达。他的眼神里藏着无尽的情感，每次看向女主的目光都是小心翼翼的，仿佛害怕自己的情绪太过明显，会让对方察觉。他的眼神中不仅有爱，还有隐忍、犹豫、痛苦和期待，这种层层叠叠的情感交织在一起，让人不由自主地心疼他的角色。正因为他的眼神带有这样的层次感，所以很多人都说，魏哲鸣的眼神真的像是一场长达10年的暗恋。这种低调却充满力量的表达方式，让人深深共鸣，因为现实中的很多人或许都曾有过类似的经历，喜欢一个人，却又害怕被对方发现，只能偷偷地用眼神表达自己的心意。除了克制的深情，
魏哲鸣的眼神里还藏着岁月感。很多年轻演员的眼神可能还带着几分青涩，或者过于直白，但魏哲鸣的眼神里却有一种沉淀过后的故事感。这种经历感让他的角色更加真实，也更能打动人心。他的眼神仿佛在诉说着一段过往，让观众忍不住去想象，这个角色曾经经历过什么，又为何会露出这样的目光。他在某些场景中，甚至只需要一个眼神，就能让观众泪目。比如在一场分手戏里，他明明嘴上说着无所谓，但眼神里的不舍却骗不了人。那种明明想要挽留，却不得不放手的眼神，让无数观众共情。大家纷纷表示，魏哲鸣的眼神太真实了，像是经历过很多次爱情的人才能表现出的那种复杂情绪。或许这就是魏哲鸣的独特魅力，他不需要过多的语言，仅凭一个眼神就能讲述一个完整的故事。这种温润如玉的深情眼神，让人一旦沉溺，就再也无法自拔。李现，看狗都深情，天生的苏感代表。李现的深情眼神不仅是一种天赋，更是一种细腻的情感表达方式。他的眼神仿佛自带温度，让人不由自主地沉浸其中，甚至被网友调侃，他看狗都能演出一场偶像剧。他的魅力在于，他不仅仅是那种传统意义上的霸总深情，而是能用眼神演绎出不同层次的情感。从不屑到宠溺，从隐忍到爆发，他的眼神变化丰富，能精准传递角色的内心世界。在《国色芳华》中，他的眼神成为了角色魅力的一部分。蒋长阳一开始玩世不恭，眼神带着一丝痞气和不羁，让人觉得这个角色难以捉摸。然而，随着剧情推进，他对女主角的感情逐渐加深，他的眼神里开始多了一种难以言喻的温柔。这种变化非常微妙，却让观众深深带入角色的心境，仿佛能感受到他在默默守护、隐忍克制的情绪。李现最令人惊艳的地方在于，他的眼神不仅仅局限于爱而不得的忧郁，还能展现出多种复杂的情感。他可以用一个眼神展现角色的纠结，比如对深爱之人的心疼，又或者是面对现实的无奈。他的眼神不仅深情，还带着层次感，能让观众在短短几秒钟内体会到角色经历的一切。更有趣的是，他的表情管理能力极强，尤其是在一些带有喜剧成分的场景里，他能够用眼神迅速切换状态，时而霸气，时而呆萌，时而深情，让人捉摸不透，但又充满魅力。这种反差感成为了他独特的魅力点。李现的眼神是一种会讲故事的眼神，他可以通过眼神表达出角色的情绪、经历和成长轨迹，而这种能力是许多演员都难以企及的。他的深情不仅是外在的表现，更是通过细腻的演技传递到观众心里的，让人忍不住沉溺其中，甚至不愿从他的角色世界里走出来。敖瑞鹏，妖王的深情比月光还温柔。仙侠剧向来以唯美著称，而男主角的眼神往往决定了整部剧的情感基调。在《白月繁星》中，敖瑞鹏饰演的妖王，以他深邃的眼神和细腻的情感表达，成功塑造了一个既霸气又温柔的角色。他的眼神仿佛蕴藏着千年的故事，每一次凝望都让观众仿佛能感受到他在时光长河中的孤寂与等待。相比于传统的霸道仙侠男主，敖瑞鹏的妖王角色更具温暖和柔情。他的眼神里不仅有爱意，更有克制和隐忍。每当他看向女主时，那种略带犹豫却又无法掩饰爱意的眼神，让人瞬间共情，仿佛能感受到他在千百年的岁月里独自守护、默默等待的心情。这种情感并不是简单的热烈和直接，而是细水长流的陪伴，是深藏于内心的痴情。特别是在他爱上女主角之后，他的眼神变化更加明显。最初是警惕，后来是犹豫，再后来是一种既心疼又坚定的守护。这种递进式的情感表达不需要过多的台词，仅凭眼神就足以让观众理解他的情感历程。而当他终于鼓起勇气向女主表露心迹的那一刻，他的眼神已经没有了最初的犹豫，而是充满了笃定和深情。这种眼神的变化极大地丰富了角色的层次感，也让观众的情绪随之起伏。
不仅如此，他在展现悲伤和绝望的情绪时，也格外让人心疼。当他面对失去时，那种眼神里的震惊、无奈和自责，仿佛瞬间击中了观众的心。他的眼神里不仅仅有悲伤，还有对命运的不甘，对挚爱之人的愧疚，以及一种难以言喻的痛楚。这种充满层次感的演技，让他的角色变得更加生动和真实，也让他的深情更加令人动容。在仙侠剧中，男主往往需要具备强大的气场，但敖瑞鹏的妖王角色却在强势和温柔之间找到了完美的平衡。他不仅是一个有力量的妖王，更是一个懂得爱与守护的男人。他的眼神里藏着深深的爱意，这种爱意不张扬，却足够坚定，比皎洁的月光还要温柔。正是因为他的眼神如此有感染力，许多观众在追剧时纷纷表示，明明是一部仙侠剧，却让我在他的眼神里看到了现实生活中的情感纠葛。他的表演不仅仅是演绎一个角色，更像是在用眼神讲述一段千年的爱情故事。你最 pick 哪一位？偶像剧的世界里，男主角的眼神杀往往能决定一部剧的热度。这几位男明星凭借天生的桃花眼和精准的情感表达，让人忍不住沉浸其中。你最喜欢哪一位的深情眼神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你的 pick。如果喜欢本期内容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